我们宿舍内有什么趣事吗？你走吧。最有意思的是我呀，是我。就是远叔他有些想法，真的有一点 old school。完了，我要看看有没有在，没在吧？这是一种尊称，我不喜欢。谁喜欢被叫叔叔？宿舍2个日本选手，喜内、有幸啊对，还有另一个日本选手，他们俩人在打球啊，凌晨5点多钟，他俩真是就很有活力，凌晨5点多钟。锻炼肌肉。我们寝室人都在等我来骂他们。明明他真的特别，他是很温柔，very very kind。我们宿舍打呼噜啊，就那些打呼噜人，他们有节奏。就显示叫他要一直打我，不是啊，是打，他就是不是啊，是这样的，就是有一天本来已经3点过了，然后我睡觉，我很困，我想要睡觉嘛。然后他说让我先睡，结果他入睡比我快，他开始打呼，他真的很大声，他可以一直打，从不是啦，你试过从天黑听到天亮的感觉吗？晚上听梦话能听到好多不同国语版本，中语、日文、泰语的都有，还有各种奇怪的外星文。我的酸奶被偷喝了，我很难过。我们以前都有洁癖的，可是来这边我们已经放弃了，就跟大家一样，被现实磨平了棱角。Once I became close with Hangjang, he comes to my room and he doesn't knock on my door and he just comes inside. And one time I was sleeping and I wake up because I was sleeping on the ground. That's not me. It was you. It was not me. No, it was you. You go, Mika. It's Goose. No, I heard his voice. He came in my room. He goes, Mika. And then I wake up and I was so surprised that he just walked into my room when I was sleeping and he woke me up. That's the funniest thing that I think happened in my room. Little baby Mika, he's my son. I'm his father. Okay. 我们宿舍有个标语是这个卡萨拉 K， 我现在是 K 星球的居民之一。我们宿舍藏了很多吃的，对，是李家豪的。我们宿舍任云鹏就经常，他会揣到兜里，就把馒头揣到兜里，把牛奶揣到兜里，他会经常进很多货，然后放回宿舍，然后一到半夜大家饿了就会给大家吃。我在宿舍天天就打扫卫生了，我每天就是睁眼就收拾桌子，闭眼就扫地啊，这个那个。我听说了，累的。刘宇他会把宿舍打扫特别干净。刘宇在那个就有纸条上面写的说，请保持干净，中日泰3语版都写上。那天家园那个在洗澡的时候把他的盆搁在了外边，然后里边有褪黑素，但是那个蓝莓味儿的，然后他就贪吃，他就把那个褪黑素当糖吃了，然后第2天困得要死。我房间有一个褪黑素，我拿过来的褪黑素是一个软糖嘛，甜甜的，然后他也经常来我的房间，然后他把我的褪黑素吃光了，因为好吃啊。我们就是撕那自己名牌往那墙上贴。哦，对，那事儿特有意思。对，就是当时张腾他不是贴那个啪贴特很高，然后吴宇腾啪贴张腾上面了，张腾这时候就不乐意了，不乐意完之后张腾就给他贴上去了。这个时候付超不乐意了，拿个凳子就站上去了，哎，往上一趴。我是这样，就是这个时候智商就显出来了，我搬了200米，我贴到了最高的地方。智商对不对？可是最后还是吴宇恒的名牌是在最上面，因为他不乐意了，他搬了更多的椅子。你们之后可以拍一下我们宿舍那贴的有多高。对。3、2、1，再见，妈妈，今晚我就要去看。